我是詹千燕，一个土生土长的彰化人。大学呢来到台北，在这座城市已经迈入第13年。22岁当社会记者，25岁当新闻主播，28岁转职踏入房地产。今年不多不少，刚好30，做什么呢？就是你现在看的姐妹淘影音主管。大学毕业初入职场，我怕丑，怕被嫌怂，也怕没背景，所以我呢学化妆，学正音，也戴牙套。我的工作看起来好像光鲜亮丽，但努力的过程中，冤枉路绝对没有少走过。我想告诉跟我一样还在奋斗路上的姐妹们，无论身处熟悉的家里，亦或陌生的城市，女人呢没有一样是容易的。你可能也有以下疑问。还好我有一群姐妹淘，教你菜鸟时怎么样快速让老板看见，想当主管得先做对哪些事呢？如何当个有情趣的女人，甚至碰到恐怖情人该怎么保护自己？如果再让我们重来一次，会不会有不同选择呢？无论职场、感情、理财、育儿，这些姐妹掏心话都在地财养成术。